他是山村里的一个穷孩子，一家5口人，只有他是健康的。为了照顾生病的母亲和弟弟，他16岁开始捡破烂。虽然是个不体面的工作，但是他却靠着这些破烂，一年足足赚了100万。又在27岁改行卖酒，一年赚了1000万。36岁的他寻得良机，凭借着没有人敢碰的腐竹，一年赚了足足1个亿。他到底是怎么样做到的呢？本期子牙同去新农人观察，带你一起认识这位在困境中寻找希望的男子张金宝。张金宝出生在山东省一个非常贫困的小山村里，家庭条件困难，全家都指望着张金宝能够有出息，在未来改变整个家庭的命运。然而，这样的念想实在是有些痴人说梦。从16岁开始，为了照顾身体不适的家人，张金宝就开始捡破烂维持生计。还是个少年的他，每天都在被村民们看笑话，太丢人了。到哪个地方就是捡破烂的。他走在路上时常抬不起头来。幸运的是，他在捡破烂的时候结识了一位女人，就是这个女人的出现，让张金宝从此走上了赚钱的快车道。这个女人是谁呢？她就是康德云张金宝的妻子，是酒瓶厂的一个洗酒瓶女工。在两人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张金宝就被这个女人给深深吸引了。之后，张金宝只要一攒够酒瓶，就会马不停蹄地跑到女人跟前来，就这样两人的关系逐渐熟络起来。女人并不在乎他的家境，可以说就是说我们两个人结合在一起，只有我自己支持我自己，我的朋友没有支持我，我的家人那更100个不同意。谁的姑娘又愿意嫁给这样的一个家庭？两个人情投意合，很快便结了婚。而有了家庭之后，张金宝整天琢磨如何赚更多的钱，让生活变得更好。终于，他发现了这些废品中的商机，在他收的这些破烂里，酒瓶子是最值钱的。但是张金宝并不知道这是为什么，这里头有怎样的行情。于是，为了搞清楚这酒瓶子的市场，张金宝专门到了城里的各个酒厂，打听了各类酒瓶的市场价。这还不够，他打算跨市区收集酒瓶，将收酒瓶作为自己的一番事业。很快，因为信息差，张金宝靠着数以万计的酒瓶子，一年挣到了100多万，这让那些瞧不起他收破烂的人都惊呆了。可是，这还不是张金宝的最终目的，他接下来要干什么呢？靠着收酒瓶，张金宝认识了许多酒厂的老板。他心想，一直收破烂也不是个办法，他决定跟着那些大老板们学着卖酒。也许张金宝生来就有一颗搞商业的头脑，他的白酒生意做得如火如荼，几年的时间就已经让他有了上千万的财产。刚开始几十箱几百箱，1年以后2年就达到了200多万，后期到1000多万，就是逐步的上升，而且就是发展的很快。随着生意越做越大，张金宝的心也变得更大了。他开始各地考察，想找到一款适合自己做的企业。他随即选择了转行，他将目光瞄向了一款豆制品腐竹。他坚信这个产品会给他带来财富，没想到的是，这个产品却把他推向了万丈深渊。所有人也都觉得他疯了，做一些违背常理的一些事情，有点这个精神病的。市面上的腐竹大多都是干的，于是张金宝看准了这个商机，想要抢占市场，生产新鲜的腐竹。很快，他便成立了一家新的公司，并且将大把的钱投进了里面。生产鲜腐竹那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不仅不易保存，还不能向别人学习。在当时根本没有做鲜腐竹的厂子，所以张金宝只能自己一边边实验。终于在2015年，他的鲜腐竹上市了。但就因为定价太高，买的人很少。要是我的话，我说舍不得吃这个东西，价格太高了。公司不盈利，所以那些销售的员工一连走了7、8个，这让张金宝一度跌入了谷底，怀疑自己坚持的是不是对的。为了拓宽销售渠道，成功找到客户，张金宝跑遍了全国各地，还白送出去了许多腐竹。终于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有一个火锅店的负责人一次对张金宝的腐竹下了足足50万的订单。原来，这个负责人一直都在找优质的腐竹，而正是因为有了这一次成功，张金宝终于明白了自己的腐竹应该往哪儿卖。张金宝理清了头绪，并下定决心不在重庆打拼出一片天地，绝不回老家。可能就是有这样的决心，他在重庆真的闯出了一片天地。
在这里，他的鲜腐竹从不被认可，到所有火锅店都使用。那是因为他凭借着自己的努力和诚恳，认识了当地火锅行业的老大李前惠。老大在考察他厂子的时候被惊住了，给人的感觉是真正的很清洁、流程、环境、环保。你看了过后，你自己就很喜欢这个工厂，它的产品。当即就给他写了推荐信。张金宝的鲜腐竹成功成了重庆火锅的爆款新菜。很快，张金宝的腐竹不仅在全国范围内的所有一线城市销量猛增，年收入也突破了 1.6 亿。为了做好鲜腐竹，他只要了豆浆成膜的前3层，他还把剩下的豆浆以低价卖给附近的村民，村民再用这些废豆浆喂自己家的牲口，方便村民的同时还起到了废物利用。当然，张金宝的成功绝对不是偶然，他能够坚定己见，继续生产当时没有人敢碰的鲜腐竹，还在困难的时候坚持下去，这所有的一切才是他成功实现自己人生价值的原因。那么，如果是你来创业的话，会因为几年的亏损就直接选择放弃吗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关注我，为我点赞并转发，你们的每一份鼓励都将是我做出更好视频的动力。